衣服穿好，被子叠好，门口集合，一会儿要吃饭了啊！快点！谁的枕头？谁的枕头？到处乱扔！老师，我的。赶快收好！快点啊！被子叠好，一会儿门口集合吃饭了啊！对，老师。干嘛呢？干嘛呢？你们哥俩又打起来了！不听话，你不是哥哥吗？就不能让着下弟弟？来，给，好了，不哭了，不哭了，你用啊！听话，听话，赶快洗漱，一会儿吃饭了啊！快点啊！ 那个紫莹姐呢？在厨房。哦，那好，那你忙吧。嗯。小雨姐姐好啊，乖。别敲了，别敲了。老师，今天吃啥呀？鸡蛋炒西红柿。哎，紫莹姐，哎，你看这个，等一下，我来，我来，我来。烫手，烫手，烫手。老师去排队了，吃饭了。什么呀？你看一下吧，这是一个越狱在逃犯，叫秦大年。 这个监狱管理局来了个电话，说呀，让咱们最近要多提防点小心点，怕他到咱们这儿来找孩子。咱们这儿没有姓秦的孩子呀。小朋友们吃饭了，赶快过来排队啦！快过来！吃饭了，别玩了，吃饭了，快点！哎，好，小宝宝也过来了。好了好了，别闹了啊，后面那几个。 哎，好，今天我告诉大家啊，天气会很热，大家都带着水杯去上学，全体都有。这孩子丢了，啊？谁的孩子丢了？这罪犯的孩子丢了。哎呀，薛姐，你职业病吧你？你想啊，这孩子要是没丢，公安局凭啥提醒咱们地方他到这儿来找呢？对吗？你不会又要去找这个孩子吧？ 卖爆了，杂志减价处理了。卖爆了，卖爆了。
这就是你要找的幸福儿童村，大娘。这里领导啊，是位女警官，我在电视上老能看见她。对，没问题，你找到她，她准能帮你。对，没问题。来了，来了，来了，谁来？就这个女警官。啊，谁来？是她呀，让我带她找你。她是我们村的秦奶奶。找我呀？啊，闺女。闺女，别跑，别跑，别急。大娘。嘿，您找我呀？嗯，你是？我叫薛子莹。 是这儿童村的主任，话说话算数，你就跟他走吧。嗯，对，大娘走吧，快走吧。我就回村去了。走，我们也回去了啊。谢谢你们啊。哎，大娘，咱们进去说啊。哎，好嘞。大娘，在这儿。大娘，走吧。慢点儿。好。谢谢小姐姐。大娘，走吧。您找我啥事儿啊？ 俺的儿子不争气，开车把人撞了，惹媳妇前些日子跑了，把个破家扔给了俺。子英姐，啊，你还有什么事没有？您先等一会儿啊。嗯。都安静点，安静点，听我说啊。今天晚上回来都给我好好洗澡，你们的耳朵后头都好好洗洗，明天我可检查，听见了没有？听见了。啊，行，赶紧上学去吧，别迟到了啊。 金姐，你干啥呀？咱账面上可真没钱了啊！你可就别再管这闲事儿了啊！我知道，我就是听听咋回事啊。大娘，嗯，您接着说。俺眼下看不住孙子，孙子也跑丢了。 大娘，来喝口水啊！卖报了，杂志全家处理了。看一看啊，卖报了。去找你妈去。这孩子，谁家孩子？走丢了咋办呢？啊，快走！ 排好队，排好队啊！往我自己东西，一个一个来，都有票，都有票，别着急啊，一个一个来，排好队，排好队啊！蛋小孩的都管好了啊，排好队，别急。岁数黑又长的，是吧？真不错，岁数大的直接到前面去买票，来来来，我送你过去，来，我站这儿了啊。咋的了？是不饿了？ 那给你来，饿懵了吧？慢点，没接上。啊？你妈呢？哎，要不你就我当儿子，我给你当妈行不？啊？真傻小，还挺精的，拿我当人贩子了？ 考了159分，不及格。又不及格呀？大双，这题咱都做过呀，你这是太马虎了，知道吗？
把错题都改了，我看看儿子写了没有。哎，我也写了。啊，你也写了，真帅啊！好，把错题都改了啊，玩去吧。 大娘，今天腿好点了吗？闺女，俺求你了，求你帮俺找的小亮，让他也跟着你。啊，大娘，你别，奶奶，我们儿童村现在的孩子呀，实在是太多了。还有，闺女，大娘，快起来，快起来，奶奶您别这样。大娘。 你这儿都成博物馆了。嗯，这些啊都是我十几年的收藏，我就这点爱好。子英，来来来，坐坐坐。<笑>咱班同学，你最能折腾了，我记得从小你就特能白活。哎呀，不能这么说，不能这么说。谢谢啊。子英啊，咱们有好多年不见了吧？嗯，正经好多年了。 你看不上我，从来也不来找我。嗯，这不，我主动找上门来了。嗯，啊，幸福儿童村管委会主任。哎，子莹啊，嗯，要不这么的吧，你脱下警服到我这儿来，我给你一个副总的位置，你看行不？<笑> 那个子莹啊，你不是在监狱管理局宣传处吗？嗯，咋跑去弄什么儿童村，还是什么幸福院？是幸福儿童村，专门接收罪犯子女的，跟我的工作有直接关系，所以局里头也特别支持我。我大部分时间都在儿童村。我们儿童村是民间组织，全靠社会支持。 我明白了，你不是来看我的，你是来拉赞助的。还是那么精明，拔你几根汗毛，帮帮我们儿童村。我讨厌监狱里那些人渣。孩子是无辜的。嗯，子莹啊，你看啊，我们这个天地集团呢，虽然是规模大。 啊，资金雄厚，可是钱呢都砸在这栋楼上面了，所以这个现金啊，很难抽出来。耽误你半天时间，对不起啊。哎，子英，子英，你等等，哎，子英，子英，哎，我没说不帮你啊。子英，大学咱俩同班，我就追求过你，可是你看不上我。 你选择了吴晓东，现在吴晓东没了，你就让我来呵护你行不？哼，这是你的条件。这算啥条件呢？我琢磨着，如果这样的话，那一切都顺理成章了。换个人顺理成章吧。哎，子英，子英。
下个礼拜还能讲话？真的？哎，韩爷，不是你当年叫他啥？不，你都有儿子了你啊？啊？你也太能整了你啊！你还有啥没告诉我呀？哎，你表妹，哎呦，我是你妈，哎，我是你妈，你看清楚，我是你妈。 专收罪犯子女的那个姓冯公村是不是现在有专款了？民间行为都是志愿者。给，秦大年的全部答案。谢谢。一起车祸，5条人命，还逃逸啊？狱警反映。 子英姐，姐夫跟孩子都不在了，你自己一定要想开点儿，千万别把自己憋屈坏了。不会的，现在那么多孩子呢，够我忙的。 你要真有什么事儿，别一个人扛着啊，去找领导去。你可是代表咱们监狱管理局在那儿工作的啊。好了，刘警司，我都记住了。秦小亮。 别抢了，叔叔在村里买去，快点听话。这孩子可能会好几天了。谁家孩子？赶快领走。送派出所去。走，送派出所去。走。
你之前是不是去监狱把家里的事儿跟你儿子说了？闺女，你不怪俺吧？不会。 大年，大年，你给孽种了，俺知道你回来了，俺把警察带来了，你给俺出来。我们是警察，我是市局刑警队的老乔，我是小魏。大娘，您慢点。傅大娘进去。哎，薛子莹吧，电视上见过你。你好，你好。哎，大娘，这是咋回事啊？来，还不是跟他儿子着急上火急的。老乔啊，哎，你看。 这应该是秦大年留下的，他回来过。哦，你看看吧。好，大娘，您劝秦大年投案自首，那是帮他，要不啊，他得罪加一等。您看啊，他回来过。俺懂，俺不糊涂。您得注意身体，要是病倒了，那就更麻烦了，对不？说的对呀。小亮，我帮你找啊。闺女，俺这身子骨不争气。 俺们孙子就麻烦你们了。喂，喂，哎，你说，哎，对对对，我马上就过去。哎，好，挂了啊。小孙，哎，来了。大娘，小亮那边有消息了，我过去瞅瞅啊。哎呀，小亮。 就交给你们了。哎，你们照顾大娘啊！好好好。学姐啊，开车送你一趟吧。不用，我自己有办法。哎，薛警官。 得改口叫你薛主任了。孩子呢？来，小家伙。哎，薛主任，哎，麻烦你们了。太外道了。你就是秦小亮啊？嚯，老厉害了。谢谢。谢谢。 你妈叫沈凤啊，我还知道你爸爸叫秦大年。来，认识一下，我叫薛子莹，是警察。来，给你添点水。 小亮，你奶奶照顾不了你，托付给我了吧你。你跟我走吧。你躲我干啥呀？因为你是警察。警察咋的了？警察是好人。俺爸是好人，你们咋还抓他？秦小亮。 你爸爸是触犯了法律，警察才抓他的。你爸爸不是好人，知道吗？你骗人，俺爸就是好人。哎，你骗人，俺爸就是好人。坐好了，秦小亮。骗人，俺爸就是好人。小亮，小亮，小亮。你说你这孩子怎么那么犟呢？骗人。站好了，不说话。不准打人，听见没？哼。切。 你们在哪儿找到的？啊，在长途汽车站找到的。
白天这孩子吧，在站里边瞎转悠，见了年轻女的就拉衣服，还管人要东西吃。孩子，我先带走。如果找着他妈，就让他妈领走；要是找不着，我带他先回儿童村吧。那给你们添麻烦了。对，有件事还得麻烦你们，帮我查一个叫沈凤的人，草桥镇人，现在在哪打工不知道。 怎么就睡了？快起来洗洗，洗洗再睡。不用洗，啥不用洗啊？你脏的，招苍蝇了。来，擦擦脸。你看看这脚，哎呀！ 衣服扒了，全是土。快快快！不用洗，不用洗。秦小亮，我跟你说，睡觉之前必须要洗澡，要不会生病的啊！快，不用洗。裤子扒。你咋是女孩啊？女孩咋的了？你奶奶不是管你叫孙子吗？男孩女孩都一样，计划生育是一项基本国策。 你说的没错。我跟你说，咱家的小画家正看他的画呢，他还不让我看呢。哎，放心吧，蛋糕和蜡烛都准备好了。爸爸。好了，我知道了啊。 俺妈照片呢？俺妈照片呢？啥照片啊？俺妈照片就在衣兜里，你还俺照片？我可没看见你有啥照片。 就是你拿的，你还俺照片，老厉害了你，是不是这个？ 我是薛子莹，哎，你好，你好。哦，太好了。哦哦，在哪儿啊？哦，草桥镇酒厂哈。好，行，我一会儿带孩子去。谢谢啊，谢谢。主任来电话了，哟！哎，喂，哎，子英姐，喂，小鱼，我，哎，秦小亮找到了，我在草桥镇呢。你那边怎么样啊？哦哦，嗨，我这一切都好，没啥事儿。哎，子英姐，那啥，昨天呀来了一个电话，说有一个慈善募捐的活动，要让你去参加一下。
哦，行，我尽量去一趟吧。秦小亮，喂。 沈凤不想过来，他说他没孩子，你们回去吧，啊！哎，赵经理，赵经理，孩子都来了，他要是不见也行，我见见他行吧？哪点呢？赵经理，孩子一大早就跟我出来了。 这会儿就才到，你看，沈凤啊，怕见你们，要不你们就……哎，赵经理，赵经理，其实这事儿没那么复杂，我见着他就说几句话，都是关于他个人私事的。那好吧，跟我来吧。谢谢啊。 我叫薛子莹，我是杏官儿通村的，我想找你问，哎呦，哎，哎，你为啥不见你孩子呀？你女儿那么小，为了找你流落街头，你咋连个面都不肯见啊？俺现在找的男人，他不知道俺结过婚，更不知道俺有个孩子。 哎呀妈呀！我求你了，你赶快走吧你！
他要吃到俺骗的，肯定不能要俺了。俺家屋客人全是俺养活的，我求你了，你赶快走吧，我求你了。沈凤，你说的这些都不是。你是孩子的妈妈，现在孩子就在门口。喂，小朋友，过来。跟谁来的？几岁了？小亮，你妈找着了。 骗他不是俺妈，这咋整？这事儿不是不清楚吗？哎，你等等我，秦小亮，你等等，你干啥呀？你急，我比你还急呢。 好消息，那个离咱们最近那光明小学呀，答应呢接收咱们孩子入学，而且呢学杂费全都免。真的啊？太好了！嗨，你先别高兴太早，我还有一坏消息要告诉你呢。就是那给咱们捐款那几家企业，我一个都没落实。你赶快回来吧，你我这都急麻爪了，我。别麻爪，我已经跟民政局那边求过救了。哎呀，妞妞，你憋会儿啊。 没，不是跟你说的，啊，你干啥呀？俺憋不住了，俺尿裤子了。喂，我挂了啊，我这边乱着呢，你等会儿。喂，师傅。喂。你等会儿。哎呀，下车！哎呀，尿裤子了。喂，下车！崔队长啊。哎呀，下车！我是谢子莹，在路边上，别跑远了啊。哦，没有啊，我给您看看，我看看。 您得给我们救救急了，我们快扛不住了，我回去就去见您。师傅，啥时候走啊？这还不走呢？什么事儿啊？这么着？我现在在草桥镇到德安县的路上呢。这小孩受不了了，我带着个孩子。快别打了，快点吧！这些人怎么这样？局长，我回去再给你打电话啊。一会儿呗，我下去找一下啊。小亮，小亮，快点！你确认了？怎么样？等个啥时候啊？快点！师傅，快点！有事儿呢，赶紧的。 好，你走，你走不走了？赶紧的，赶紧的！你快走不走了？别打了，别打了！别过了，大家，秦小亮，能不能快点？哎，小亮，快点！秦小亮，怎么啥时候啊？秦小亮，我们有急事呢，你搭下班车吧，啊！
你不跑了？不是说好找你妈吗？你跑啥呀？俺妈不在县里。是你知道还是我知道？狡辫子！这么的，你先跟我去县里找，要是没有，我再跟你回来找，行不行？ 走吧，赶紧瞅瞅，你妈相片湿了没？在家跟你妈最好吧？那是奶奶？俺爸。爸。亮。爸。小爸。 把孩子带走，你想干啥呀？你到底啥意思啊？没啥意思。我叫薛子莹，是儿童村的主任。 秦大年，你应该去自首，你根本就跑不了，你必须得去自首。不的。来，小亮，过来。干啥呀你？秦大年，我告诉你，你是一个逃犯，你要想作死，别折磨孩子。
是你啊，俺爸这样跟着你。咦，俺爸说他混。县公安局吗？哎，你好，我是省监狱管理局宣传处的薛子莹。对对对，也是儿童村的薛子莹。我遇到点麻烦。子莹姐，我叫江寒，叫我小江就行了。谢谢啊。来，慢点吃，别噎着。宋局长让俺全力协助你。你让我查的叫沈凤的那个人啊，除了草桥镇酒厂的那个，还有两个跟你说的情况基本上相符。那啥时候能见啊？我尽快联络。嗯，太好了，好舒服。嗯嗯，有啥事儿你就说，别客气。有个叫沈凤的服务员，也有个8岁的孩子，我看这回呀，能差不多了。咦，俺脸埋汰吗？嗯，可好看了哈。不埋。哎呀，江警官，你们来了。赵老板，赵老板，给您介绍一下，薛警官。赵老板，薛警官，你好，你好，你好，麻烦你了，给你添麻烦了。没关系，等你们半天了。来来来，请吧，走。哎呦，你看你们这些女警官，一个比一个漂亮。哪有老板娘漂亮啊？看你说的，我再漂亮也没像警官嘛。你们呀，不光漂亮，心还好呢。老板娘就是会说话啊！快去蜡烛，快！哦，生日快乐！快点！现在小孩过生日都这么整啊？都这样。小亮，啥时候生日？8月26。哦，快到了。就这2楼，那个沈凤就住2楼。哦。俺们那沈凤正好一听说你要来，让你妈给你过个生日，麻溜就回宿舍高兴不？我说你回去干啥呀？他说我回去捯饬捯饬。我说见你儿子你捯饬啥呀？我再收拾收拾，干干净净见我儿子。沈凤，哎，来了，哎哎，孩子来了。哎呀，孩，哎呀妈，吓死我了！咋了？哎呀，你们说啊，带孩子来看我。我与儿子跑丢了，让警察给捡着了呢。这小不点不是我儿子？不是啊。啊？哟，那对不起。我们找错人了。哎，没事，这孩子跟我有缘，真的。要不进屋坐会儿？哎，对，进去坐一会儿，来，走，进去坐一会儿，快。好，哎呀，这孩子挺好看的哈。走，进去吧。小亮，坐一会儿咱就走。对，坐会儿啊。啊，进去吧，进去。来，里边请，来，哎，进。哎，我跟你说哈，那天啊，在汽车站我就碰见他了，我就寻思把他带回来。你看，这不有缘吗？是不？哎，进屋聊会儿，这可好。进屋喝点水啊，别喝。来，进来。来，宿舍，你们宿舍都住这儿。来，我们这儿坐坐呗。没事，你今天真漂亮。来，先休息啊。哎，吃水果来。那不用，吃吧。孩子，拿一个来。带着孩子来找妈妈啊？这不又没找着吗？可怜着呢。姨喜欢你，谢谢姨。孩子人生。哎，对，是，我就得。我有个主意，
这孩子一时半会儿不找不着他妈吗？你俩公务在身，哪有时间带孩子呀？要信得过我呀，这孩子我来带，吃住都在我这儿，我这儿方便。哼，我也少想一点孩子，他呢也少想一点他妈，是不？啊，俺跟你走。看来这小宝贝儿啊是赖上你了。来，那啥，要不你们合计合计，等找着孩子他妈以后呢，你们再来领他呗。我这也是想孩子想疯了。你孩子咋的了？嗨，别提了，我孩子抚养权呢让我那前夫给抢去了。我那死老爷们儿进城以后啊，有几个破钱就把我给蹬了。哼，瞧不起我，我还瞧不起他呢。我还你又来了。他说我啥？他说俺是同样迷糊。俺看他才是迷糊呢，他是让城里这帮小妖精给迷糊住了。我跟你说，就这些。得得得，别白话了啊！好好吃，别剩饭啊！老师，我吃完了。喂，紫云姐啊，啊，孩子们都好，你就放心吧啊！哎，你等等，洗脖子。大霜小霜，你俩那黑脖梗子给我洗干净点。大霜小霜，老师，哎，我跟你说，子莹姐啊，就是孩子们的下个月的生活物资品啥的都还没着落呢。你那边省着点花，我再想想办法。啊，那你啥时候回来呀？不是跟你说了，我回不去，我得帮孩子找妈呀。那这些孩子咋办呢？要不我把他整回去，你别唧唧歪歪的啊。知道了。洗头发。哎，明天啊，慈善募捐活动的那些人呢、啊，要过来给咱们的孩子拍一些视频资料什么的。我都准备好了，这你就放心吧。行，我一定参加。地址是在水洞边上的那个聚仙楼。嗯嗯，啊，这你放心吧。对了，这两天有个慈善募捐晚会。你跟我一块儿去吧。恐怕不行啊，我这边局里还有好多事儿得处理呢、啊。最重要是那个沈凤，我要帮你确认一下他的地址呢。哦，好，你去吧，有啥事儿咱俩随时通电话。嗯，那你跟我去呗。瞧你这脑袋，这小狗啃的似的。来，收拾收拾。美女。给我们孩子收拾收拾头发。行，剃个小亮头。子莹姐，子莹姐，嗯，你们儿童村的小孩情况都跟小亮一样啊？我们那儿收的孩子基本上都是父母双方都被判了无期或者死刑的孩子。其实很多孩子都已经是单亲了，现在最难解决的是孩子的心理问题。妈，妈，妈！我来呀，我帮你呀。哎，那你可别烦我。这小孩怎么没了？啊？哎。往哪边跑了？没看见。丁姐，你那边，我这边。放他了，太多了，放他了。
机会多了。麻烦请上。哎，别别。咋是你啊？啊，没想到吧，马同学。哎，请请。哎，子英，来来来，这边。哎，你不知道吧？这个慈善募捐活动啊，是我们天地集团主办的。上次的事儿啊，我有些失礼了，这次特地给你赔罪。我说，你够能整的啊，还弄那么多记者。嗨，那是当然了，这个公益事业嘛，一定要公开化。第一呢，说明我们这个举动是既成事实；第二呢，也是要树立我们集团热心公益事业的这个形象嘛。来，子英，这边这边。来，子英，这边来来来来，别唱了别唱了，儿童村的人来了啊！长得你俩长得，不光是我们长。子英，看谁来了？小薛啊，尝尝尝尝，这是我们当地最好的酒。陶副县长，我不会喝酒。子英，我们陶副县长可是很难敬人酒的，这杯酒啊，无论如何你也得喝了。薛儿。意思意思，局长，我真的喝不了酒。老同学的心情啊，我理解。子英，要不这么的吧，你们儿童村不是需要赞助吗？你喝一杯，我赞助10000；你喝2杯，我赞助20000。好，好，好，来到七层。怎样？我说话算数不？一言为定。啥时候兑现？马上。哎，小薛，喝一杯意思意思就行了。是啊，赞助的事儿，我替你想想办法。意思意思就行了。啊。通常领导们说想想办法的时候，没有半年一年是解决不了问题的。我可以等，但孩子们等不了。薛，谭总，你财大气粗，不必以此作为条件吧？啊啊，那倒不是，我们要做善举，也要看看薛主任的诚意嘛。啊。赞助儿童村是功德无量的事儿。既然薛主任这么有诚意，也让大家看看我的诚意。来，好，好，好。
大娘，我对你不薄啊，你在里边好好待着，好好表现呢。哥现在正想法子为你减刑呢，你不好好的表现，你逃出来可是罪加一等的，知道不？啊，我不是等你出来的给你钱吗？再说了，这为你减刑得花不少钱啊，这钱都花老鼻子了。哥为了你，不心疼钱啊。钱呢？到现在我一分钱没见着。我出来就是要见到这笔钱。我这会儿没有。骗谁呀？哼，我就不明白了，我凭啥要给你钱啊？凭什么？你说凭啥呀？那天你喝高了，非要自己开车，一脚油门踩进撞死五个人，让我替你顶包，你当俺屯二迷糊呢？你以为你多奸呢？你就是个屯二迷糊你。哎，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是我开的车呀？啊，你是司机，你在车上就是你开的车。那天你说的，说你要进去了，咱公司就垮了，就没人给我发工资了。你忘了？那天你还管我叫哥呢，叫了，谁听见了？玩越狱是吧？老子一个电话，分分钟就让你再栽进去。老子要是高兴了，等你出来，这30万还给你。你要是给我玩横的，把老子惹毛了，我告诉你，可别怪老子翻脸不认人，再关你个10年20年的，你信不？你一直把俺当屯二迷糊，当俺傻，当俺彪是吧？俺跟你2年了，俺真学见了。放在你说的话呀，俺全录下来了。把老子惹毛了，我告诉你，可别怪老子翻脸不认人，再关你个10年20年的，你信不？俺媳妇儿总是瞅俺家穷，住个破房子，让人笑话。当时俺就寻思着，俺替你顶这包，你给俺点钱，让俺孩子上个好学校，俺下这大狱也值了。秦大年，我没说不给你钱啊。行行了行了，别在乎我了啊！我告诉你，钱我不要了，我就是让警察知道，人是你撞死的。哎，秦大年，你给我站住！你把手机给我放下，要不然老子今天让你出不了这个门。我早就料到你有这一手了。大年，大年，你别冲动啊，你冷静点，你把枪放下，你把枪放下。大年，我刚才说的都是气话，我都是胡说八道的。大年，这么的吧，你说咋的我就咋的，明天你就到公司去取钱。哦，不，不用来取，不用来取，你就告诉我账号，我直接把钱给你打过去，好吗？兄弟，不就是点钱吗？啊，有什么事咱们好说好商量，好不好？啊，你可千万不要把录音交给警察，好不好？可是王八蛋，哥不是东西，我求你了，大年，大年。这个王八蛋，耍我！我查到了最后一个沈凤。嗯，干啥的？在草桥镇旁边小煤窑选煤的。我是想跟他通个话，那小煤窑在大山里面，半天没连上。谢谢爷。客气啥呀？有事跟您说啊。小亮，爷好不好？好。他可是警察啊。亮，多吃点啊，吃饱了长大个啊。老板娘，给头大蒜。哎，来了。爷，要是再找不到俺妈，你别丢下俺。
哎呦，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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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你好，矿长让我来接待你们。啊，这是薛警官。你好你好你好，薛子莹。哎，这边请这边请。这个沈凤啊，平时老隔色子，谁也不跟谁说话，整天呢就知道干活。哎，在那儿呢，沈凤，下来。小亮，见你妈妈了啊！嗯，快去。咦，这回真是俺妈妈。沈凤，就是他们找你。小亮，快看，你妈在上面呢。快看啊！这沈凤贼拉能干，老能花了钱了。小亮。这是咋回事呢？他就告诉我他叫小晶，我也不知道他叫沈凤啊。这咋还有这么大的孩子呢？我们这都不知道啊。哎，他没犯什么法吗？啊，没有没有。你做梦了。洗衣裳呢？沈凤，你这一走半年多，家里老老小小的，你咋连个信儿都不给捎啊？秦大年越狱了，你知道不？从你走以后，小亮就跑出去找你。老太太瞎着眼四处找孩子，秦小亮在长途汽车站转悠了十多天，要是真有个三长两短的，你就不后悔。妈，俺拿照片呢。嗯，自己拿去吧。你又下矿井又捡煤糊，是不是太累了？以后还得带着孩子，换个活干吧。大姐，以前这儿照相馆呢。这儿呢？你们谁照啊？这孩子和他妈。来，小朋友，过去坐一下。咋的了？还不好意思了啊？去跟妈妈照个相去，快去！妈妈不穿这件衣服。
妈这件衣裳是干净的。换嘛，换嘛。妈妈换白衬衫嘛，妈妈穿白衬衫。小姑娘，靠近点，和妈黏糊点。哎，哎，对，小姑娘就是和妈好。姑娘啊，就是妈的贴心小棉袄。哎，那妈也乐一乐。小姑娘，把头靠在妈妈肩上。好了，好，别动，站了。走了，嗯，走了，姐，俺实在是没办法，俺还得回一趟矿上。矿上不让俺带孩子，要不俺这活就白干了，还得麻烦你再给俺带两天孩子。嗨，麻烦啥呀？外边黑，我送你出去吧。等俺领回了工资，俺就带孩子回家。下面请看本台记者刚刚从现场发回来的报道。本台最新消息，我县吃好了，常来啊。今天凌晨3:30，井下发生瓦斯爆炸，抢险工作已经进行了2个多小时。现在呢，我们正在为你做现场报道。昨天被困井下的有12名工人，已经成功救出的有3人，现在还有9名工人下落不明。你好，请问一下，咱们现在失踪人员的身份都确定了吗？哎呀，正找着呢。现在呀，就知道有个女的，叫徐小晶。他的那个我们正认着呢，这里面具体现在是什么情况呢，我们还不知道呢。这是红色的，离咱这老远了。国家多次下令要安全生产，可这个小煤矿违反安全生产条例，不是国家3:50有关矿工下井的相关规定，以致酿成了今天的悲剧。现将已知失踪者的名单公布如下：任宝三、王峰、沈凤、李四全、张小狗。抢救工作正在紧张进行，县委县政府领导已于第一时间赶到了现场，省市有关部门的领导正在赶往现场的路上。我们一定会尽全力去抢救大家，全力整合所有矿工。你咋了？没咋的。姨，等俺回家以后一定会来看你的。喂，大姐。嗯。俺是秦大年。你带着小亮上俺这儿来一趟吧，见着你俺就去自首。你拿着电话，俺告诉你，出门左转，在右转，径直往里走，一直顶到头，左手有个门，你进来就行了。俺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是俺妈吗？哦，对了。抓着警察，让他给俺买什么东西。
到了。跟你说过吗？爸不是坏人，但是爸犯法了。爸对不起你，大姐。嗯。装四五条人命的人不是俺，俺是替人顶包的人。你替谁顶包？都搁这里录着呢。亮啊，跟姨走吧。爸爸，你好孩子啊。亮啊，到了那边好好念书。别像爸这么混啊！爸答应了，一定早点接你回家。大姐，我现在还算是自首吧。你出去跟他们说吧。嗯。在惠儿东村，走。俺妈是不是又不要俺了？没有。俺要俺妈，俺要俺妈，俺要妈妈，俺要妈妈。小亮，听话啊！小亮。